什么？情非得已，处心积。我要不就唱一小段，唱小段我自己特别喜欢的一首歌，然后也是我去年在厦门那个酒吧里头。不是 Shallow， 也是英文歌。我就不唱，副歌了，还唱主歌。叫秘密记忆和勇气，可惜穿过时间的缝隙，它依然争取记我轨迹。的梦境，最亲密的距离，沿着你皮肤纹理走过去，这手里做个梦给你，做个梦给你，打开你隐藏满记，等到分不清拒绝更替，才敢说出你，基本上就是这样。哇，谢谢飞宇，哇，非常深情的演绎。这个我要问一下飞宇啊，你平时喜欢这个深情路线的这些歌曲，还是有时候会不会有点？